主料：青鲜500克，粉丝100克，真金菇120克，辅料：葱10克，酒、盐2克，糖15克，鸡精8克，生抽、蚝油。青蟹洗干净，切块，粉丝先用水浸泡，真金菇切丝，葱切段，姜片、蒜头。开油锅，下油放入姜片、蒜头，倒入蟹块翻炒，倒入酒，加盖烧半分钟，倒入粉丝、真金菇，加入少许盐、糖、生抽、蚝油、鸡精，烧二分钟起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